健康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如果他没有去 take care 的话，可能他将来会是变成一个 social 的一个 burden 去。电脑公司 SwissPack 老板林进富曾邀慈济社区医疗团队为公司员工进行健康检查，履行企业社会责任，也是对员工关爱的表现。我们公司的员工大多数都是很年轻，所以有时候他们就会take it for granted， 觉得说啊，我很年轻，我有本钱，连我都不痛不痒什么，连也不会去特别去照顾自己的健康。健康应该是从年轻就开始，而不是到你察觉到还是 detect 到说你已经是健康上有问题了，连才开始做这样子。我们是希望说通过这些awareness talk， 然后同时间也给他们 screening 一下，给他们知道说现在你的情况是什么情况，然后接下来你应该要怎样子去对自己的饮食习惯做一些改变。除了控制血糖、血压、蛋白尿等等，蔬食与健康生活方式才能让身体无负担，健康更有保障。要注意饮食，然后要喝多点水，然后有可能要吃多一点素，来控制我们的血糖，还有控制我们的那个 hypertension 这样了啊，高血压这种的东西。运动也是很重要的。其实我自己今年的目标就是一个星期至少都要有抽出两天的时间来做运动。学会健康的生活方式，做好健康管理，不要轻易消耗年轻的本钱，自己的健康自己负责。大爱新闻马来西亚报道。多一份善念，多一份平安，一人一善，远离灾难。